我是北京北京记忆，在上一期我讲述了我非常敬重的一位我们相识了30年的大哥，讲述了他的童年到青年。他的名字叫曹继轩，也许大家并不知道他是谁，但一提起郑林瓜子、徐福记、马连道，大家一定并不陌生。他就是郑林瓜子的开创者之一，是徐福记打开市场的牛人，也是马连道开街的第一人。当时我们这个几员大将做了分工，啊，北京呢对我们说，带着样品就出发呗，啊，那反正我也不知道当时是怎么说呢，是卖瓜子儿，哎呀，怎么卖？实在的一点概念都没有，一点概念。我们的老板呢，他过去也没有卖过这个成定是定量装的这个瓜子，做原料，他有做原料，啊，也讲不出什么太多的这种辅导性的意见。来了北京怎么办呢？我是从这个宣传来，来北京首先得办这个手续，因为我们叫直营，直营呢就要办分公司，对，叫兰州郑林农垦食品有限公司北京分公司啊，先找地儿，啊。完了以后办执照，找人接车，你送货车，从海关要。第一个地儿您找到哪儿？小马场。啊，小马场。小马场。小马场那儿有一个院儿，也是找的朋友。完了以后呢，这个托着找，托关系找，哎，结果就给找到了小马场那儿，找了一个独门独院，哎，像在一个小别墅一样的那个独门独院，不过它单平层。哎，还可以当库房，有办公，有食堂。我一看这个不错，不错，全乎。嗯，而且还有一个呢，还得考虑接货。那会儿的这个货运往外是货运的。哎，广安门是个货站，没错，货场。完了以后呢，就现在小马场那儿呢，也可以卸货。哦，所以方便。哎，那是个货运的这个线，哎，离货站还要近。那会儿。公路运输还不发达，对，都没有高速嘛，都国道嘛，铁路运输，对，集装箱，铁路集装箱或者整车皮来，嗯，啊，这个我得考虑这个几个因素一结合，哎，就把这个位置定在那儿去了。您到北京是一个人来，还带着几个？我一个人，一人过来，肯定得一个人。你这哪有人嘛？你这公司又都搞生产的一个企业，没有销售。单枪匹马啊，单枪匹马，哦，招人嘛，所有的人都是从北京当地招的，哦。啊，这个要说带人呢，就是招起来以后，我从兰州带了一个人过来，就出师。对，因为我要开食堂，我是回民，这个不能在外边吃饭。哦，我就把从这个小金啊，从兰州，我把我们那个公司的这个一个做饭的，我还要开食堂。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我走哪儿去啊？那会儿我就以前咱也没当过业务员。嗯。也不知道这个瓜子儿标应该怎么卖。对，但是有一点我是知道的，反正就让人宣传，嗯，让人知道，嗯，那会儿我们有一种桶装瓜子儿，1.5千克，有印象，哎，桶装的那种瓜子儿，哎 ，PVC 的那种包装，啊，我办事儿的时候走哪儿提溜哪儿，有的时候提溜一桶，有的时候提溜两桶，啊。这个为什么提着两桶呢？这个我前面有时候骑自行车前面不是带筐吗？车筐，哎，车筐，我车筐里头放两桶的显眼儿。哎，有的时候呢，前面放一筐呢，后边后座上绑上一筐，绑上一一桶，那儿去办事，到那海关去，咚，往那儿一放，到海关，北京海关往那儿一搁，看一眼，我说你这是什么？我说瓜子儿，哦，这种瓜子儿。这种包装，反正我就说了，只要能创造一个人感兴趣，就是我的进步，这就是未来的潜在的顾客，就是我的市场。真行！包括到天安门广场，我的提溜的瓜子儿，啊，陪着那他当时这个台湾人啊来北京了，啊，有几个这个朋友，我就带着他们一起去玩，走哪玩的我就提溜呢，哦，都带着这瓜子儿。因为袋装的瓜子呢，它不显眼儿。对，这桶装的瓜子呢，它比较显。就是等于打的那桶的那个。哎，对，我就有印象。
dealer 的呢，结果走的有一次走的这个天安门广场呢，这个有几个人呢就围着就问我说这瓜子怎么回事如何如何，我这一看好啊，这人只要感兴趣这事儿就好办呀，我就找了一个地方，哎，稍微高点的地方，哎，马路道牙的地方，我就往那一站，开始演讲，开始跟他们演讲啊，就介绍这瓜子怎么回事，哎，跟那李大钊似的，哎，那不敢，那您那主意大了，哎，因为这里边呢，就是我必须要今天什么呢？要告诉他们，就是不要把一个小小的，因为我已经转变了这种观念了。你比如前面我说的，那么这个一个小小的瓜子儿里边能有什么技术含量，有什么东西？但是今天你既然做了，别说它有，哪怕它有不啊有不多，或者甚至没有，你都得把它挖出来。挖出来以后呢，你把它变成有的，对，你让人呢才能产生兴趣。那这里边我就挖了不少出来，啊，我就告诉他们这瓜子是怎么。在地里长的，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瓜子儿？啊，不是一般瓜子，不是传统意义上咱们大家说的这种西瓜子儿。对，我说你们见过这样的西瓜，对不对？全国哪里有这样的西瓜？假如说你们真有这样的西瓜，是不是就感觉很稀罕呢？啊，它是西瓜的一种，它是不是西瓜呢？是西瓜的一种，但是因为它是产籽的西瓜，所以呢，它又名籽瓜。嗯，那不能吃是吧？能吃。能吃啊，不但能吃，而且来的话呢健胃。哦，你要如果吃一冬天那个瓜呀，你的胃都好了。就是籽儿多，籽儿多，它专门长籽儿，就培养的就是长籽儿。哦，这籽儿呢想办法，就是说在西北那边啊，它有几个研究机构，包括兰大的啊，甘肃农大的都参与，还有甘肃农科院的都在研究，有共同研究的课题，有他们自己独立研究。这籽瓜的研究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项目，因为这是一个很大的产业。当时哦，想办法让它这籽儿要长得大，要长得饱满，还要长得平整。对啊，得卷的，出籽率还得高。没错，你不能拘溜的是吧？那叫翘板。对，是吧？那就不能使了，刻不开嘛。对，要平整，平整还要大。嗯，哎，这里边就有。你想这里边有多少学问，我从他这个科学家对这个籽瓜的研发，以及籽瓜的一种特殊种植，再到籽瓜的一种收获加工啊，还有籽瓜的食用价值啊，它的瓤的食用啊和这个籽儿的食用的价值，也跟边问互动啊，边问哇边解释。对，那台湾人站在旁边，夏令我佩服你，真不错。我当时也感觉到很吃惊，嗯，自我感觉到很吃惊。我说怎么就这样讲起来呢？啊，但是这就变成了自己未来给自己的招来的业务人员，嗯，对，下任务，没错，带他们去干事的资本，嗯，哎，突破了，嗯，啊，这就突破了。后来呢，这就开始经营了嘛。那么在这个招人之前呢，我说我得做个样子呀，我不能让他们来了以后，人家说你这都怎么卖呀？今天就到这里，下期讲述曹地轩一起开创了家喻户晓的正林瓜子儿，请关注北京记忆，欢迎评论留言。